观众朋友们好，这里是大时局，我是芷哥。这场名义上为“15+5”规划定调的中共四中全会，表面平静，实际暗流汹涌，多个独立消息源与自媒体同时传出3条震撼讯息。第一，中共军方代表临时提出提案，要求重新检查军委领导体制。第二，4名中共政治局常委与3名政治局委员，共7名习家班核心，被传在会上提出辞职报告。第三，前海军中校姚成披露，今年春天曾经有人策划抓捕张友侠，行动失败后反被清算。虽然这些爆料尚未获得官方证实，但北京的氛围确实异常。会场外军车频繁出入，城区警备升级，多所高校被要求全天值班，整个京城像一口被压紧的锅，看似平稳，实则里面正沸腾。这场会议谈的不只是经济，更关乎权力的归属。中共4中全会进入尾声，会议要点说是要制定“15+5”规划，讨论经济方向。但中国人都明白，这场戏的真正亮点是人事变动，谁还能留下，谁即将出局。港媒《星岛日报》10月21号报道指出，中共20届中央委员共有205人，候补委员171人，但过去不到3年里，就有20名中委落马、失踪或非正常离世，出事率近10%，这在中共历史上都是罕见的。文章预期，这次4中全会至少要递补12名中委。按照中共党章的规定，中共中央委员会委员出缺，由中央委员会候补委员按照得票多少依次递补。这次的补位程序看似例行，实则暗藏玄机。报道称，中共4中全会如果按照候补中委排名递补12名中委，将包括中共生态环境部副部长于慧文、中共贵州省委副书记马汉成、中共辽宁省常务副省长王健、中共广东省委统战部长王希、中共火箭军副司令员王立言、中共国家机关事务管理局局长王永红、中共军委联勤保障部队司令员王抗平、中共天津市纪委书记王廷凯、辽宁省长王兴伟、教育部副部长王嘉义、中共广西政府主席韦涛、中共中央军委办公厅主任方永祥。据传，军方元老已经要打破既有的递补程序，推举已经退休的原中央政治局常委、中共政协主席汪洋重返权力核心。就在中共4中全会会议进行中，传出戏剧性一幕，继苏小河爆料之后，今天再有自媒体人老登爆出相同的消息。中共军委副主席张友侠临阵出手，指挥军方的中央委员与候补委员集体提出紧急提案，要求中共党魁习近平辞去中央军委主席职务，并立即在全会上进行表决。这是震撼级的动作，相当于在中共的最高权力会议上公开挑战习核心本人。消息传出后，会场气氛骤然紧张。据传，习近平当场宣布暂停全体讨论，转入分组讨论阶段，以争取时间冷却场面。这场提案背后的导火索是军方长期对习近平军中大清洗的不满，从火箭军到战区主官，一轮轮整肃让军内人心惶惶。据透露，提案内容明确指责习近平近年来的反腐清洗行动削弱战斗力，破坏军心，并呼吁恢复军人治军的传统，避免过度政治干预。军方这次不再藏着掖着，而是摆出要么你退，要么我们动的姿态。由于中共4中全会闭门召开，外界很难得知真实情况，但种种迹象显示，军方正在用放风的方式影响舆论。军队中央委员在整个中央委员会中本就不多，如今经过一连串清洗，更显孤立。于是军内有人决定铤而走险，把会议内容故意外流，希望获得外界声援。同时，全国各地也传出军队异动的消息。分析认为，这是军方释出信号，如果中共4中全会的表决对军方极为不利，可能会采取非常手段。有媒体形容，这是一场政治兵变的前夜。
军方已经下定决心，一旦无法以程序推翻习近平的军权，就准备直接行动。自媒体人唐靖远在节目中透露，他的消息来自间接渠道，不是他直接拿到，而是透过一位朋友转述。这位朋友称，在四中全会开会的第一天，出现了一件极不寻常的事，包括李强、蔡奇、王沪宁、李希4名中共政治局常委，以及黄坤明、马兴瑞、李干杰3名中共政治局委员，共7人，全都是习近平的核心班底，竟然在会上提出辞职。这份名单一传出，立刻在海外中文媒体和社群平台上炸开了锅。更耐人寻味的是，早在会议召开前的10月19号，就有海外自媒体放出过几乎一模一样的名单，这让人怀疑这是不是出口转内销再出口的爆料。唐靖远笑称，这种信息循环在中共政治危机爆发时非常常见。虽然这7人辞职名单真假未定，唐靖远仍指出，他的政治逻辑是完全合理的。因为如果汪洋、胡春华真的被推上前台，要让出位子几乎是必然选项。李强是中共总理，必须让出总理职位。蔡奇掌中共中央书记处与中办大楼，不可能再留。王沪宁是中共政协主席，主管统战意识形态，属于反习派最忌的喉舌要害。李希手握中纪委，刀把子在他手中。反习派若想清算习阵营，这位置非换不可。至于黄坤明，广东政绩惨淡，内外皆冤。马兴瑞、李干杰早被边缘化，传闻多次被查或调职，主动辞职反倒是自保。这样看下来，就算消息有夸张成分，它反映的局势也不离谱。习近平的7人班底确实岌岌可危。在所有这些传闻里，汪洋能不能上成了焦点问题。唐靖远的判断是，汪洋的复出不取决于汪洋本人，也不取决于元老，而是取决于军方，特别是张又侠他们能不能掌控局面。他的逻辑很简单，没有枪杆子，谁也撼不动习近平。习近平在中共20大成功连任，程序上是合法的，因为他早在修宪时就取消了任期限制。这意味着，在没有发生政变级别的冲突事件之前，要靠程序让他下台，几乎是不可能的。因此，唯一能动摇他的人，只能是军方。唐靖远说，对张又侠来讲，这一仗不是理想，是生存。他和习已经水火不容，只要能把习拉下台，不管汪洋也好，胡春华也好，谁上都行。重点是确保自己安全。张又侠不是什么民主信徒，他受过中共军队体系洗脑一辈子，不会谈什么制度改革，但他明白一件事，只要习在，我就不安全。这句话几乎可以概括张又侠此刻的全部心态。唐靖远最后指出，习近平不太可能主动放权，他若愿意放权，去年中共20大就不会硬撑3连任。现在若出现辞职潮，军方逼宫，唯一的解释就是形势所逼。而且这次不只是军方和元老联手，更是党内系统性的自我调整。一旦这7名常委真的辞职，意味着整个中共政治局需要重组，这将是中共史上最戏剧化的一次全会。外界普遍认为，这场辞职风暴背后不仅是个人去留的问题，而是一场制度内政变的排演。自媒体人老邓披露，北京多所重点高校接到上级通知，10月20号至29号含周末必须专人值班。这个戒备窗口跨过中共4中全会会期20到23号，罕见的把维稳时间延长到会后1周。含义很直白，怕的不是会开不开，而是会后的震荡。具体抓手，盯紧大学生，先把社群扩散源头降噪。这一招侧面印证了本轮人事变动级别极高，外溢风险不小。这几天大量军车连续开进北京，车体用帆布全覆盖，外界看不出所属单位。一说这是习近平的亲兵，重点防守要害节点；另一说是张又侠调动的第82集团军，以防中共4中全会现场出现突发事件。王晓红领衔的中共公安系统也在蠢蠢欲动，
重兵压向会场周边与重点线路。一句话，笔杆子压不住，枪杆子就上。而在中共权力史里，笔杆子从来斗不过枪杆子，这是所有派系都明白的硬逻辑。原中共海军中校参谋姚成表示，作为最近落马的上将王厚斌的老乡和同事，他非常关心王厚斌的案子。经过多方打听，他得知王厚斌不是几百万、几千万那种常规贪腐，而是卷入密谋抓捕中央军委副主席张又侠的行动。姚成根据自己掌握的情况和多方考证，排出事件的大概轮廓。2024年7月召开的中共3中全会期间，传出习近平病倒的消息，随后张又侠趁机掌握了军权。习近平病情稳定后，一直想夺回兵权。当年的11月，习近平军中的亲信、中央军委政治工作部主任苗华被官宣落马，可能与此事有关。今年3月，中共2会期间，习近平的嫡系们就准备动手抓捕张又侠。当时沈东帮的官员聚集在北京的安徽大厦喝酒，有一人喝得胃出血，事情败露，还有一帮人在搞军中聚会。当时中共火箭军司令王厚斌、武警司令王春宁均参与了这次的密谋，牵头的就是中央军委副主席何卫东。2会一结束，张又侠反手抓捕了何卫东。10月17号，中共国防部宣布，中共中央军委副主席何卫东、中央军委委员、军委政治工作部原主任苗华、军委政治工作部原常务副主任何鸿钧、军委联合作战指挥中心原常务副主任王秀斌、东部战区原司令员林向阳、陆军原政委秦树桐、海军原政委袁华志、火箭军原司令员王厚斌、武警部队原司令员王春宁9人立案审查调查。10月18号，军报再补一刀，将问题定调为信仰坍塌、忠诚失节、破坏军委主席责任制、冲击党指挥枪原则。这套定性超出了纯经济犯罪，与过去郭伯雄、徐才厚的政治底线路径对表。若结合姚成的叙事，密谋夺权、抓捕这种政治重罪的影子更重。姚成分析说，第82集团军本是张又侠系统首要防区力点，其中的老牌劲旅188旅是重型履带式装甲合成旅，但是在2024年的不知具体时间节点上，这个188旅被划入海军陆战队，其指挥链从张又侠手中转到苗华有巨大影响力的海军系统。因为苗华出身于习近平的嫡系31集团军，2015年转到海军，在海军深耕多年，2022年进入中央军委，任主管军官升迁的政治工作部主任。东部战区和海军可以算作他的老巢。188旅驻守山西忻州，距北京约200公里，位于石家庄、张家口、北京的战略三角带，而军内上下级严格层级制，只听本系统上级的规矩，铁到不能再铁。也就是说，188旅听命于海军，听命于苗华，而不听命于张又侠主管的82军。这里可以看到苗华的精心布局。而习近平主导的军改，82军的首任军长是林向阳。188旅也就是曾经参加过平型关战役的野战8旅，被划归82军麾下。而林向阳在任职于原陆军第31集团军期间，与习近平在福建一起共事过，被广泛认为是习近平派系闽江新军的成员之一。而武警部队驻扎经济重地北京，司令员王春宁被约请参与密谋，也有武装力量参与夺权的考量。中共4中全会的官方纪要或许依旧会照本宣科，播报团结胜利与经济蓝图，但真正的历史正在幕后书写，在军报的定调，在军队的异动，在那些被帆布遮住的军车里。这是一场看不见硝烟的权力战，胜负未分，却已经改变了整个政局的呼吸。当枪杆子与笔杆子再度对峙，北京的夜色正见证一个时代的临界点。这里是大时局，感谢您的陪伴与思考，请订阅、分享并打开小铃铛，一起在动荡中坚守真相，在黑暗中点燃希望。